中间，我们先拍一个照哦。来，麻烦正中间。好的，这一次的 OPPO 的 Reno 5系列 ，Reno 5 Reno 5 Pro 5G， 让所有的朋友们从时尚的外观就可以感受到我们有幻彩银跟星夜黑，带给大家不管是兼具时尚也好，低调沉稳也好。重点是手机中有许多的超级功能，都非常适合所有消费者在记录生活的时候，在人像录影的功能上会有非常大的强化。来，左手边，谢谢。那我们视线往左手边偏中间一点点。好，正前方也帮我们看一下哦。是，来左手边下方也帮我们看一下，谢谢。好的，我们现在是让大家看到手机的背面哦，我们待会儿也转一下手机的正面给大家看一下。好，手机会透一点点哦，比较不会反光。谢谢。往前一小小步，再往前，差不多这样。好的，谢谢。那这边我们也要从左边开始哦，视线慢慢往中间移动。待会儿也欢迎所有的贵宾朋友们来实测看看。OPPO Reno 5系列在录影的功能上、拍照的功能上，我们有超级动态夜景以及超级录影防守阵，还有 AI 的录影美容，这也是还非常有个人化的特质哦，让所有的消费者可以根据每个人的喜好，在手机的设定上都可以专属拍出自己美丽的色彩，记录最难忘的生活。好，来，正中间官方摄影是哪一位？要不要挥个手？好，来，官方摄影这边我们看一下，背面，好，手机背面。好，来，谢谢。好，左手边摄影大哥这边再帮我们看一下。好，最左边的地方。谢谢，要谢谢今天媒体大哥的限量，谢谢你们。好，中间再一次。好的，右手边下方也帮我们看一下。好，还有最右边的那边有一些摄影大哥也帮我们看一下。好，谢谢。那我们将麦克风交给茱莉亚吴中原，也请茱莉亚跟现场的贵宾还有媒体朋友。在那看直播的朋友，我们先打个招呼好吗 ？Hello， 大家好，我是周云多人 ，Happy New Year， 新年快乐！是，真的是新年快乐。我觉得新的2021年的一开始就要跟大家分享这么棒的消息，对不 对？今天你刚刚使用了这个我们双重录影的这个录影的功能，是就觉得很稀奇了吧？非常非常酷，对，今天尝试蛮多新的功能。没错，我们邀请到明星伙伴来到现场，就是要来帮我们尝鲜，帮我们的所有消费者体验。也要先问问看，这个朱莉亚，我刚刚说你是乐坛新一代的小天后，所以代表是你应该会有接下来很多的新的计划跟近况要跟我们分享。对对对，因为其实去年我们花了蛮多时间筹备9月份的演唱会，然后去年也发了很多新歌跟音乐朋友们，所以接下来我在准备我的第4张专辑，所以很期待把新的作品带给大家。是的，而且我觉得虽然是在疫情期间，但是朱莉亚应该也没有闲下来过，没有闲下来。其实你要不要跟我们分享一下，是不是有好一阵子没有回澳洲跟家人见面了？对，因为平常我可能一年就只能回去一次，所以近期都只能用视频去跟家人聊天啊。然后我也是蛮爱宅在家里的，对，所以创作量还是蛮多，然后也是用手机去跟粉丝朋友们互动。对，而且你自己录了很多你自己的 video 跟大家分享。对对对，你也是爱追剧的人吗？我很爱，是不是？所以我们刚刚说了，就是虽然感觉好像因为疫情期间大家的工作量或生活受到了一些改变，可是你好像还是很忙哦。还是蛮忙的，所以我最近是要找一个小帮手啦，需要找一个小帮手。所以就趁着我们这次信息发布会要征才，就对，要 hire a personal。好不好，可以吗？私人助理啊，来看一下有没有哪一位小帮手的才能符合茱莉亚的需求。那既然你要就是 hire 你自己的比较
私人的助理，那一定要非常了解你跟符合你的需要。对，有没有哪一些身材条件？我们来看一下。我觉得还蛮多的，啊、因为我不会太啰嗦哈。那现在有些啰嗦一下，对，换老板是不是被喜欢的？是，那我平常因为常常在 social media 上面放照片呐、啊，所以影片什么的一定要助理是很好的，是手一定要稳，然后要拍得很自然美。OK， 所以。这个小帮手不单是要只是会按下录影跟找时机录影，重点是手还不能抖。对，一抖那就不行了。所以说他帮你拍照还要屏住呼吸，就是怕手会抖。对，完全是。好，第一个我可以接受了，因为我找助理的时候我很害怕手抖的助理。是，对。好，那第二个呢？因为我的很多工作人员，我身边的工作人员，他们都是有自己独特的个性啊，独特的 character。那我希望这个小帮手也是自带光芒，有自己很独特的魅力。是。Yeah. 我觉得你这个说的话，我觉得有点模棱两可。我的很多的助理，他们都有个人的特色，但是如果他们太有个人的特色，我觉得身为艺人的老板应该会觉得干嘛啊？现在谁才是明星吧？是不是也需要自带光芒，但是又不能够太外放，要有比较低调沉稳一点。有要低调一点，对对对，要沉稳，要稳住。但是要又能够带着出门，对对不对？那我说跟在我身边的小帮手带出去是很有面子的啊、哦。好，还有别的条件吗？因为我常常就是能不出门就不出门的宅在家里的人，所以我希望他可以陪我追剧啊、韩剧啊、美剧啊、日剧都来一些。对，任何的美剧、台剧、韩剧、日剧全部都要陪你追。对，重点是如果还要会懂得最新流行的时尚游戏，或者是哪一个剧对方，还要能够快速跟你分享。对，马上要告诉我。我个人觉得你可能很难找到，就是。一些真的能够符合你条件的小帮手。但我觉得似乎我讲一讲这么多，我感觉就是我身边的 OPPO Reno5、啊、就是我的 personal assistant， 没错，我的手机就是我的手机。讲了半天，你看，我觉得我们这个 OPPO Reno5 系列完全可以符合 Julia 的需求。我们刚刚要手不能晃这件事情，对，我们有超级的露点防守阵，对，所以。这个功能还有很多很强大的功能，完全大家可以来跟这个Julia 分享一下。对于你来说，你刚刚讲到一个点位还蛮好奇的，叫做自带光芒，但是又不能够太过于彰显跟外放。是这个的部分，我觉得这个OPPO Reno5， 我觉得我们的两个颜色，对你来说，你应该是偏好哪一个？一个是幻彩色，一个是青叶黑。我觉得两个都喜欢，因为黑色的呢，我会喜欢比较低调、比较沉稳的感觉，但是它的那个银色的那个，在光线下它还是会换不一样的颜色，所以其实就是在远方你就可以。真的看到他了，对，都蛮好的。是因为也希望就大家能够感受到刚刚这个我们在介绍的时候 ，Rider 特别提醒啊，就是如果掌握了一支幻彩笛，就像把星星握在手中了，然后听着就很浪漫哦。对，这个小帮手还带给大家浪漫的感觉。另外，也想要请这个Julia来跟大家分享，它里面有没有哪一些功能是你自己非常偏好的？比如说，你是一个很爱。修图的老板吗？我很爱修图，但我很爱怎么说调色，就是拍完照片一定要调色啊，然后把它弄得好好看看的，然后再把它放到 social media 上面。所以平时我要说要是修图的话，我 step one step two 有好几个 step 要做，但是 OPPO Reno5 它可以记住用户的修图的偏好，这就代表我以后要是要修图的话，我按一个键，它就已经知道我想修哪边。没错没错，我们的 AI 录影美颜完全可以就是个人化的就是设定，我觉得这样也很棒哎，因为我们的前后镜头拍出来的照片都很漂亮。对，如果今天跟你一起合照的朋友很常跟你合照，对，就是我不要特别修，因为我当然右边脸比较胖。一直修得很漂亮，我觉得这个非常智慧的这个功能是很符合这个消费者的需求的。再来一个，你刚刚有特别提到，你希望就是防守阵的这件事情。我们也希望就是我们在录影的时候，希望前后镜头同时能够掌握当下。而不是我一直在拍你，我要拍我自己，我还要再转过来。对，这个双重录影的功能真的是我没有在其他的手机里面看过，然后我今天玩到的时候真的觉得太奇妙了。
像比如说我之后在表演的时候，我可以把一个镜头面对着我在后台，然后另一个镜头就是面对着舞台的侧边，然后大家就可以看到我真实在后台要准备上舞台的样子。我觉得这种比较细节的东西可以跟大家分享是很有趣的，很可爱。所以以后你的那个粉丝见面会，粉丝也可以就是一边就是什么后镜头拍台上的你，然后前镜头拍他们自己听你唱歌陶醉的表情，对，那超酷的，我很想看到。对对对，那还有一个就是因为你很常录影或者是工作或者拍自己的视频，你要跑来跑去，但也不可能永远都是站的乖乖的给大家拍照，所以我觉得这个防守键，你刚刚讲的小帮手要具备这个功能很重要。对，非常重要。因为我用 OPPO 用了好几代了，其实我一直以来知道 OPPO 他们的防守键是很厉害，但我没有想到 Reno5 它竟然有一个超级防守键。所以之后可能是跑校园啊，跑商演啊，因为我想带给观众就是我真的有在跑通告的那种感觉，但是也不希望他们看到的时候开始头晕。是，所以这个功能就是一定要的。没错没错，尤其我们如果在录影的过程当中有一些就是色温差很多，比如后面太黑，前面太亮，拍起来前景就会整个大曝光。对，所以我们这次的这个Reno5 系列完全可以帮大家在这个人像录影上的品质达到最好的效果。所以我应该可以快速的跟大家分享一下你这小帮手的一些需要的功能了嘛，对不对？而且你小帮手应该要充电很快啊，不会太快电，对不对？因为呢，比如我们充电一下下，可能在半个小时就充到100%，这对你来说超棒吧？这样以后就是视讯的时候啊，看电视剧的时候，就不会去想说要耗电啊，还是要省电，没错，就放进去，是好好看，没错。而且你看，我们这次的 Reno5 系列手机又很轻薄，而且什么那个屏幕又很大，完全符合这个 Julia 的需求。对，今天来这边担任我们的明星伙伴，是不是觉得非常值得？我觉得很开心，有一个这样子的手机可以帮我打理我的生活，然后规划我的工作啊，我的 schedule。所以其实今天是很荣幸，然后很开心可以以 OPPO 伙伴的身份，明星伙伴的身份来跟大家分享这个新的手机。对，我们明星伙伴帮我们分享的是明星商品哦。对，希望更多的粉丝朋友们跟消费者在新的一年的开始就能够跟 Julie 一样，我们享受到这个 OPPO Reno5 系列带给大家这么棒的功能。谢谢你哦，谢谢，我们请 Julia 先稍请休息一下下哦。